看完佛钟的制造过程，才终于明白，中国为何能成为世界佛教的中心了。仅是一口佛钟就能让万佛来朝。接下来就让咱们去看看佛钟是如何制造出来的吧。这里是苏州的一处佛钟铸造厂，制造佛钟的第一步，先是进行铸模。工人用直径14毫米的钢筋焊接了一个铸模框架，框架焊接完成后，便可将铸模工具掉入铸造坑当中。铸模工具由多个分段构成，现在工人搭建的是铸模基座，基座搭建完毕，用水平仪矫正其平整度，再用电焊来固定基座。随后将焊接好的钢筋框架调运到铸模基座之上，把框架摆放于基座的中心位置，用电焊将框架与基座进行连接固定。基座搭建好后，工人们合力将佛钟的模具板块拼接在了一起，并从模具的内部用螺丝对其进行拧紧。拧紧模具板块后，工人从顶上的洞口爬了出来。接着老师傅在模具的表面刷上一层脱模剂，以便于后期进行脱模。脱模剂涂刷完毕，工人们回到了铸造坑当中，用1毫米粗的钢丝对钢筋框架进行围绕，然后用铁丝扎紧钢丝与钢筋的交叉点。很快铸模框架就捆扎完毕了。下一步，工人们将膨润土铲到了铸模基座上面。膨润土具有极佳的可塑性和粘结性，是铸造大型铁件的重要塑形材料。当膨润土达到一定厚度时，工人们便会使用铁棒将膨润土给锤进压实。压实基座上的膨润土后，拿来2张长2米、宽1米的铁皮，将其围在钢筋框架的外围，并用统一厚度的木条给柔软的铁皮提供支撑力。接着再用1毫米粗的钢丝进行固定。铁皮围好后，继续在框架里面填充膨润土。当膨润土填充到与铁皮平行时，再用铁棒进行压实处理。随后加高铁皮围挡，工人们一边放入膨润土，一边对其冲击压实。当膨润土完全包裹住框架后，在膨润土的中间挖出一个大洞，以便接下来安装刮板。孔洞挖好后，剪掉捆扎的钢丝，再拿掉围挡铁皮，便得到了一座佛钟内层的圆柱模型。工人使用铁铲大概刻画出佛钟内层模型的轮廓，接着搬来一块专用刮板，将其安装在了模型孔洞的中心位置上。对准安装位置后，用工具锁紧刮板，就可以开始对佛钟内层模型的表面进行刮平处理了。定好尺寸的刮板可将铸土表面刮得统一圆润。做刮平处理的同时，工人还会把长钉敲入模型当中，以强化其应力结构。经过反复的刮削，佛钟内层模型已经变得浑然一体。下一步，使用吊车吊走刮板，然后在中心孔洞里面放入一副烧炭底网。接着工人用喷枪点燃了一堆蜂窝煤，并将其丢入了孔洞当中。之所以要进行炭烧，是为了烘干模型内部的水分，使得佛钟内层模型变得更加稳定。趁着烧火的间隙，工人来到了佛钟外层模具的面前，并在模具的表面涂上胶水，使用活字印刷术将梵文经书粘贴到模具上面。经文粘贴好后，驾驶吊车将铸模分段围住佛钟模具，并用卷尺校准模具之间的距离。下一步，工人重新调配了一种铸造土，这种铸造土以铝矾土细粉为原料，按照一定比例加入粘粘剂，经过机器搅拌后，便可得到更为精细的铸造土。工人打开搅拌机的出料口，将铸造土卸入了盆中，然后将铸造土倒进了模具的缝隙里面。铸造土达到一定高度后，用铁棒将其锤紧压实。随着一盆又一盆铸造土的覆盖，第一层铸模便塑造完成了。工人拔掉了浇铸口的钢管，然后再扣上第2层铸模工具，用螺丝连接上下层，接着倒入铸造土，重复先前的铸模流程。第2层铸模塑造完毕，拔掉塑造浇铸口的钢管，并在其表面刷上一层脱模粉。脱模粉涂刷好后，用一块塑料板盖住模具的洞口。下一步，工人搬来一个中钮的泡沫模型，中钮呈龙头形状，乃是佛钟的吊挂装置。摆放好中钮的位置后，继续盖上第3层铸模工具。经过层层堆叠的铸模主体已经达到了3米多高，工人需要借助升降车才能将铸造土倒入其中。在倒入铸造土的同时，还会放入一些石块，以强化顶层铸造土的连接结构。当铸造土铺满铸模工具后，便可拔掉插在上面的排气钢管。如此，佛钟的外层铸模便塑造完成了。下一步，使用吊车将顶层的铸模分段调离铸模的主体，在空中翻转180度后平放到地面上。从这个角度能清晰地看到龙头中钮的纹路。等到铁水浇筑其中时，便会形成真正的中钮。接着吊起另外一个分段，工人钻入了模具里面，
使用收紧带挂住佛钟模具的两边，摇动收紧装置，粘在铸造土上的模具板块便会脱落下来。脱下模具板块后，再将铸模分段吊高，让工人有足够的空间搬走这些模具板块。脱模完成的铸模内部还嵌留有活字印刷的范文模型，需要工人耐心地将其扣除。清理干净的佛钟模型印上了各种花纹字体，接下来便可以将佛钟的外层铸模与内层铸模嵌套在一起。内外层的佛钟铸模绘师完毕后，吊起中扭的铸模分段，将其盖在铸模主体之上，然后用螺丝将这3层铸模分段牢牢固定在一起，防止后面浇铸时从缝隙中渗出铁水。佛钟的铸模组合完成后，工人用喷枪引燃了熔炉中的火焰，在鼓风机的加持下，熔炉温度很快便达到了1200摄氏度。工人们换上隔热装备，来到了熔炉的面前，用勺子撇去铁水的浮沫和杂质，随后吊起熔炉，将里面融化了的铁水转移到钢包当中，浇铸一口佛钟。预计需要5吨铁水，2个钢包分别盛放2.5吨。钢包装满铁水后，便可进行浇铸了。工人将钢包吊到了佛钟铸模的上方，接着倾斜钢包，将铁水倒入了导流槽当中。火红的铁水犹如岩浆，顺着导流槽源源不断地灌入了佛钟铸模里面。不一会儿，浓稠的铁水开始从排气孔中溢出，说明佛钟铸模的内部已经被铁水灌满，2个钢包的铁水也刚好用完。佛钟浇铸结束后，需要自然冷却3天3夜。3天时间一到，便是砸模开炉的日子。工人抡起大锤，敲掉焊接的钢筋，再拧开连接螺丝，便可对佛钟铸模进行拆除了。先拆掉浇铸口周围的模具，将其整齐放置于一旁，接着敲掉浇铸口位置的铸造土，使其更好地分离上层铸模分段。吊走上层铸模分段后，继续吊起铸模分段的主体。随着吊机的缓缓提升，铸模分段从佛钟上脱离了下来，立于铸造坑之间的这尊巨物便是成型的佛钟了。下一步，工人用铁链穿过龙头中钮，将沉重的佛钟吊出了铸造坑。虽然此时的佛钟还覆盖着一层铸造土，但已经能看出佛钟的轮廓。这口佛钟必定是个大法器。把佛钟吊出铸造坑后，将其平躺摆放在地面之上。随后，工人拿出冲击钻，挖掉佛钟里面的铸造土。工人们左右开工，一边用冲击钻挖掘，另一边则用锤子清理佛钟的表面，一些多余的部分直接用切割机进行切除。从这个切割面来看，这口佛钟乃是用黄铜打造。按照如今黄铜20元1斤的市场价来算，铸造这样一口5吨重的佛钟，仅是黄铜金属原料就要耗费20多万元，这还不算人工和材料钱呢。去除掉大部分铸造土后，工人用铁链将这口巨大的佛钟吊了起来。下一步得想办法把卡在佛钟肚子里面的钢筋框架给弄出来。工人用铁链将钢筋框架与一个重达1吨的铸模工具相连接，随后连同佛钟和铸模工具一并吊到了铸造坑的上方。接着用原木和绳子做一个简易的中杵。中杵做好后，工人们开始全力撞击佛钟。看到这里，不得不佩服中国劳动人民的智慧。工人巧妙地利用借力打力的原理，当中杵撞击佛钟时会产生强烈的震动，如此不仅可以震掉佛钟表面的铸土，而且还能快速拔出佛钟肚子里面的钢筋框架。拔出框架后，便得到了一个完整的佛钟，但此时佛钟的表面还残留着一些顽固的铸土。工人用高压风枪对佛钟表面进行冲刷，在高压空气的作用下，佛钟表面的顽固残留瞬间土崩瓦解。接着工人更换工具，改用角磨机对佛钟进行清理打磨。在角磨机的加持下，原本黢黑的佛钟露出了黄铜的光泽。打磨过程不仅费时费力，而且还十分考验工人的耐心，需要手工对佛钟表面一寸一寸地进行修饰。制造一口佛钟也实属不易啊，功夫不负有心人。经过2个月的努力，佛钟终于可以交付了。叉车将佛钟运送到了寺庙，然后将其放在钟楼的地面上。接下来的安装工作无法借助机械，只能依靠工人们手动来完成。他们先用牵引绳将5吨重的佛钟拉到安装点，然后再用一个手拉葫芦把佛钟拉到了钟楼的大梁上面。对准安装位置后，将手臂粗的插销穿过钟钮，拧上螺母后，佛钟便安装好了。拆掉佛钟的外包装，露出了佛钟威严庄重的法相。经过发黑处理的佛钟不仅显得更加大气，而且还更耐腐蚀。最后给佛钟装上配套的柳木钟杵，佛钟的安装便全部结束了。佛钟安装好后，由寺庙方丈来进行撞钟仪式，迷音悠扬，闻者福泽安康。方丈撞钟3下，代表着福禄寿，以祈福。屏幕前的各位老铁，身体健康，福禄寿全，烦恼消除，善根增长。